开门去，你们敲门。行。来了来了。哎，妈。小飞，快来快来快来。小白，妈来了。呀，妈来了，来快坐快坐。妈，你怎么来了呀？这不是想你们了吗？来看看。行。哎，你坐着干嘛呢？没眼力劲啊？没看妈来了，去给妈倒水呀、啊？啊啊啊啊！我忘记了，我去倒水，我去倒水。没一只脑子。妈，你这次来，要不在我们家住几天吧？我也想住，可是啊，家里啊那么多事儿，我也住不了。我就是来看看。啊，又住不了？那你下次来，你一定要把家里的事儿处理完，在家住几天。到时候啊，我领你啊去市里啊这些动物园什么你们去过的地方，咱们去玩玩。好好，你看我儿子啊多孝顺。那当然了，妈，你说你把我养那么大不容易，我得好好。